施者最近觉得有点疑惑，因为包括了台中市长卢秀燕，还有新北市长侯友宜都说暂时不要接韩国瑜的这个市党部的这个竞选党部的主委哦。哎，这样的情况到底是什么原因呢？难道是因为国家机器卡完了秃子之后，现在瞄准的是燕子和汉子吗？我们可以看到好多的预算都被卡，似乎是都还掌握在中央的手中，难道真的因为如此就不能够接主委吗？淑慧，我觉得哈，首先哈，我不知道这个消息是怎么出来的，因为照理说应该是韩市长他先跟他想要邀请来竞选总部的担任的讲好了以后，然后如果对方没有答应的话，就不要出来新闻，然后如果对方答应再发布，所以这件事的新闻出来，然后媒体再去刻意炒作，我觉得是我一直到现在都没有答案，就是当时是谁先露出来这件事。那我觉得现市首长是这样，不管他们愿不愿意担任竞选总部的一个 title， 但是只要是党籍的县市首长是去年当选的最新民意，你们就要负责把票开出来。我觉得这是党中央应该给每一个县市首长一个责任制，因为你们代表的是去年的最新民意嘛，你们又是党籍的候选的县市首长，你们本来就有辅选的义务。而且去年因为韩流，我们全部的国民党的投票支持者的投票率，我觉得大概起码上升了大概5%左右，所以大家其实都有从去年的韩流里面得到相当多的额外原本支持者以外额外的支持。那这个时候本来就是一个互相帮忙，去年韩国瑜就选高雄市长，他还是到其他县市去帮忙辅选，不管是我们市议员也好，或者是台中市长，或者是新北市长，乃至于到宜兰他都有去辅选，应该大家都还记得。所以国民党本来就是应该打团体仗嘛，你选的时候我帮你，我选的时候你帮我，那有没有挂台头我觉得不是那么重要，但党中央要很明确的去分配一个叫做责任额，你去年拿了多少票，你今年要拿到多少票。如果说你的辅选最后的得票数跟你自己的得票数差距很远的话，我觉得党应该要列入一个考量，就是为什么会发生这种现况。你可以打个折，因为毕竟不是你不是当事的，可你打个折以后，我觉得责任制是比较重要的，而不要去纠结说他到底有没有去挂这个 title。 因为我们知道现任首长的辅选有很多种方法，他可能在台面下去帮韩市长去，不管是论述他的国政也好，或是什么，我就不一定要他一定挂着那个 title， 然后让他到议会被民进党的议员去质询说，哎，你怎么跟你到底是顾市政还是顾选举？这样子好不好？我觉得哈，我恐怕要有一点补充，可能跟淑慧的意见有一点不太一样。我觉得就是说，这个担任所谓的竞选总部的一个副主任委员的这个 title。应该分两个层次，一个就是实质的，就是刚刚淑慧讲的，就是说你实际你要开多少票出来。但是像我自己在选举，我非常清楚，我选了这么多届，我们那个画出来的组织表基本上就是一个所谓的尊崇嘛，虚位，就是一个虚位嘛，也没有要你天天见到竞选总部来做什么事情啊，所以时间上也不是问题。但是问题就是说，你今天不同意这样子的一个，如果有这样子的一个态度出来的时候，对于整个我们国民党的一个团结就是一个伤害，对于候选人来讲你就是一个打击。所以我认为就是说，今天我们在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之下呢，必须要注意到这个是真的是有伤的。不过最主要还是接下来继续观察是不是有在帮忙辅选才是最重要的吧。也许真的也不用太纠结这个主委两个字了。不过有志哥，你在脸书上特别 po 文呼吁国民党要民进党化，这怎么一回事啊？不是，我看不下去，因为是台中市议员陈文正自己说的，因为他说因为怕苏贞昌所有预算都在他手上，怕被民进党卡，所以呢，尽量跟民进党保持好关系。如果去做韩国瑜的主委的话，恐怕会得罪民进党。这什么话、啊？这什么话、啊？现在台湾最大党叫讨厌民进党，你们国民党却跟民进党尽量靠近一点，这是什么东西啊？我搞不懂你的逻辑是什么。不代表本党意见。这是你们的市议员陈文正自己对记者说的一番话。你只为了怕市政被卡，所以跟民进党好一点，这是什么逻辑？那我要你国民党干什么？民进党就是敢战敢斗，你遇到这样的一个主党性，他就是你跟他考就是与虎谋皮嘛，有什么好去跟他好的？赶快拿下2020的政权，真的给台湾人民带来好日子才是真的，不需要这时候跟民进党分赃分一点东西分一杯羹给我。我觉得我不想听到这种言论。还有的侯友宜的同学叶玉兰说，
挂主委也不见得会赢啊。你看看那个朱立伦的主委也没有该干嘛，挂了这那个请那个谁当那个郑永权谁当主委也没赢啊，他还拿朱立伦来揶揄。那我也要反问啊，那侯友宜当年当警政署长干什么？有警政署长治安也不会好啊，那要卫福部长干什么？有卫福部长还是会生病啊，那干嘛要卫福部长？那就是一个象征意义嘛，就刚刚志斌委员讲的，那就是一个 title 在那边啊。侯友宜400万挣住了，我们支持韩国瑜，就是这个一个道理而已。我觉得不必要再去纠结这种东西。国民党就是团结，不要给我第二句话，要不要？不要就滚蛋。嗯哼，讨厌民进党，但是民进党有没有值得学习的地方呢？有，他们团结，他们敢战，然后还有诈骗，对不对？所以这个部分恐怕是国民党可能要想一想的地方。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